17歲那日不要臉，參加了挑戰，明星也有訓練班，短短1年太新鮮。記得4哥、花哥都已見過面，後來榮升主角太突然。29歲頒獎的晚宴，fans太瘋癲，來聽我唱段情歌，一曲歌詞太經典。我的真音假音早已太熟練，然而情歌總唱不厭。喜歡我別遮臉，任由途人化驗，盡管唱，用心把這情緒歌中演。唱情歌，齊齊來一遍，無時無刻都記住。